我没有很深的做人道理，但我一直在努力。可是往往都是有很大的压力和失败，包括家里的亲人、自己的事业，我很担心，不知道去哪里找方向，非常无助。现在我又刚刚认识耶稣，希望能给我一个转折。最后祝你身体健康。你要读圣经，如果你对伦理方面需要智慧，那你要读箴言书。箴言书比 Hammurabi Stone， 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 Hammurabi Stone 是在巴比伦所找到的全世界历史中间最重要的古代的律法同古代的司法的碑，现在放在你们巴黎的罗浮宫里面。什么叫做不可用双重砝码买卖？以牙还牙，以言还言，有罪一定要刑罚。这种律法严格的要求，在差不多这个4000年以前已经写下来，但是没有一个拿这个法版，包括哈摩拉比斯东从巴比伦找到的，鲁西法斯东从这个埃及找到的，也就现在大英博物馆，不能比箴言书里面提到做人要怎样公义、怎样良善、怎样正直、怎样智慧等等。你要好好读箴言，这会帮助你。除此以外，你应当跟那些真正爱主属灵的人一同追求、一同祷告。那么有一些很好的属灵的朋友可以给你一些的解释帮助。人的灵魂什么时候开始有的？上帝是透过亚当创造万有的万所有的人，从一本造出万人，这句话是记载在这一个使徒行传17章26节里面。所以呢，在亚当里我们领受了血肉的身体，就同整个人的灵魂，也就是说在一人里面把创造的生殖定律赐下来。所以呢，人的灵魂有三种神学理论，第一种叫做这个 creationism， 第二种叫做 pre-existentism， 第三是 traditionism。 第一就是叫做上帝创造论，第二就是上帝原先已经造了，就存在仓库里面，你们生下来就是早就有了，等你生的时候就一个一个 给你了，这个叫先存论。第三就是呢遗传论，我相信圣经的意思应当是遗传论，否则的话人生的儿子没有灵魂，而动物生的有血气有魂的话，那就等于说呢动物比我们传下了更完美的东西。所以人的灵魂是在你父母结合的时候，生你的时候，那个时候成胎的那一刻就开始了。我基督徒，我犯罪了，死了能进天国吗？啊，你的意思基督徒犯罪那么就不要紧了，因为是基督徒，那是糊涂，不是基督徒。基督徒能不能犯罪？基督徒可以不可以随便犯罪？基督徒是不是应该继续不断故意犯罪？不是的。非基督徒犯罪，因为他是罪人，基督徒就应当谨慎自己。所以当基督徒犯罪的时候是一个例外，非基督犯罪的时候是个常例，他是惯性常例犯罪。但是基督徒犯罪是因为他不小心。有没有人因为你的汽车特别坚固随便乱撞？没有。有的人有没有因为你的汽车已经保险了你就随便乱开的？没有。虽然已经保险了还是好好开，大家说，虽然已经保险了还是好好开，虽然汽车很坚固不要找死，大家说，虽然汽车很坚固不要找死。这很简单的道理，你连这个都不懂你还敢说你是基督徒？王明道先生到杭州去讲道，他对那个接待他的主人说，哎呀，我忘记带胡须刀来。你们都知道北方人比较丰富，所以呢那个人说不要紧，我有一把新的，你拿去用，你拿去用。他说我用了还给你，不，你就拿去了，你就拿去了。王明道带到房间一刮，不但胡子刮掉，皮也刮掉了。哇，他就出来，对不起，你这刀太利了，我们传道人平常用的都是比较不利的，你们用的这么利了，说血都出来，不要紧，不要紧，不要紧，当然不要紧，不是他们。我这一瓶要给你，你涂了以后血马上止。
他跑到房间一吐，哎，马上直了。那一天晚上，王明道讲说，他说弟兄姊妹，现在我有一把很利的刀，又有一瓶很好的药水，我就可以乱刮一场了。你一吐就好，一吐就好，是不是？神经病才那样做。所以你信耶稣还继续不断犯罪，你就是神经病的基督徒。我先不论你得救不得救，我说你神经病的基督徒。基督徒得救不应当随便犯罪，不应当故意犯罪，不应当经常犯罪。所以呢，约翰一书第三章说，若有人继续在罪恶中间，他就没有生命在他里面。那一句话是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也是用希腊文继续不断经常惯性的活在罪中，这个人就没有生命在他里面，证明他不是真的基督徒。如果一个教会里面有滥用权柄的话，那怎样处理？那你就把它处理掉了，啊，你就用滥用权柄处理滥用权柄的人，那你们就是一落之秋，一秋之落，啊，所以怎么处理这个事情呢？教会要有法规，那法规是经过长久以真正治理神的家的爱心，慢慢不得不要做出来的，但是不是按照律法，要有爱心来处理事情。而爱心要跟公义的原则并行，否则会泛滥。所以水是最好的，但是水一泛滥成灾的时候，每年几千万人死。火是很重要的，火可以推动飞机，可以推动火车，但是火一定要在气缸里面点，不是在机枪里面点，对不对？原因就是这样。所以公义跟慈爱并合的时候，有轨道来施行爱，有公义来约束爱的时候，这个教会有前途。那么滥用权柄是一种很败坏的德行，所以哪一个人有权位，他就用权不照理去做的时候，他就变成了在教会里面危害大家的。所以呢，柏拉图讲一句话，权柄跟智慧不在一起，一定产生混乱。大家说，权柄跟智慧不在一起，一定产生混乱。你看见呢，秦始皇有权无智，对不对？孔子呢，有智无权，毛泽东呢，到最后两个都没有。他前面那个败坏就一直随着他，到最后把中国变成全世界最烂、最穷、最没有礼貌的国家。到了1976年，很多青年已经不懂什么叫做早安、爸爸你好，已经没有这个习惯了，变成最野蛮、最烂、最没有道德的国家，很可怜。所以呢，邓小平就要悔改认罪，但是他不用这个字，他就改革开放，其实悔改认罪才比较。中国人呢，就像温州人啊，应该说温州人代表中国人，他们呢不必管他，他自己会发财的。大家说，真是的，你不相信？你不要把他约束的，你让他开放，他自己会发财的。你不相信？你到温州去看，啊，从前毛泽东把他绑死了，温州人变得不温了，冷冷的，啊，一放了又疯了，就发财了，就是这样简单。还有陶朱公致富之道，还有许多种怎么样叫做这个经济学。其实经济学的原理只有两句话，要不要听？我当然要的。这样重要的你不要？其实这不重要，最重要是灵性，不是经济，傻瓜。经济学怎么什么？只有两句：第一，开源；第二，节流。大家说，第一，开源；第二，节流，就是这样简单嘛，对不对呢？你这杯水怎么会满呢？上面自来水开大一点，下面的漏补掉了就满了，就是这样嘛。如果你上面这里滴滴滴，下面的整个一个洞，你滴了一万年还是一滴都没有，就这样简单。中国人不必叫的，这个大家都会的。中国人又很节省，所以现在全世界有中国会死，没有中国也会死。你看现在大家糟糕，这边做皮一件2000块，中国20块。同样是皮，牛皮就是味道这边的香一点，就是这边处理的好一点。所以怎么办呢？一定要把这个衣服给中国人做啊，在罗马就给温州人做。那么温州人做了一件，第二件就跟你一样样的，啊，脸牌都一样，
哎，我真是莫名其妙。好了，就不讲那个了。中国最开放的是最开放的时代是唐朝，最封闭的时候是毛泽东晚年的时候。所以一开放，人就越自由，越自由就越自然发挥创造性，丰富就来了。一封闭，就走一个死胡同，结果全部死在那边。这样简单的道理。所以呢，好了，有关于这一点，有机会再谈。假如一个教会有。